大家好，上节课给大家介绍了模板，掌握了模板相关的知识，可以让大家更自如地把前后端的信息联动起来。那么这节课将给大家介绍一下网站用户登录相关的知识，Tornado 自身集成的 cookie 以及方便的用户认证功能。在进入正题之前呢，想给大家展示一下这节课所选用的素材。可以看到我们的后端代码还是非常的简陋。就只有这一页代码里才能运行。用的是基于 Bootstrap 前端的主题页面，所以大家如果开发一些个人项目的话，最头疼的前端问题，很大程度上可以交给 Bootstrap 来解决。Bootstrap 相关的网站是这个。更多关于 Bootstrap 的信息，大家可以自行搜索一下。那么，我们这里进入正题，做用户访问权限管理。首先，有些页面是只能让认证用户访问的。如果用户没有登录，就把他们重定向到 Login 页面。那么，我们首先就要指明哪个是我们的 Login URL。我们把 Login 页面单独拿出来，那么就需要在 Handlers 里面单独加一项。大家应该还记得，通过 URL 映射到的方法必须有 get 方法。我们把刚才添加的 login 点 html 指明为我们的 login URL。我们现在的页面在没有做用户认证的情况下是可以随便访问的。现在想要达到一个效果，这里我们来做一个限制，除了主页和登录页面之外，其他的页面全部都必须要授权才能够访问。要实现这样的功能，我们在这里加一些代码。现在来运行一下，那么刷新一下这个页面，那么它自动跳转到了 login 点 html 页面。这里 self 点 current user 是 Tornado 用来存储用户信息的一个变量。我们看一下它的定义。那如果什么都没有的话，就是 return none。如果我们不知道一个变量的内容，还有另外一种办法就是 debug。刷新一下这个页面，好，可以看到后台就断在了。If not self 点 current user 这里，我们看一下里面是什么内容。好，什么都没有，也就是 none。那么大家可能会好奇，怎么样往 self 点 current user 里面放一些东西呢？要往 self 点 current user 里面填充内容，我们必须要重写
Web 点 Request Handler 里面的一个方法。比如说，我们 return anyone。好，首先可以看到的是这些页面，我们现在又可以访问了。然后我们再次 debug 一下，下个断点看一下。那么 anyone 就在这里打印了出来。那么 cookie 在这里的用处是什么呢？我们可以认为 cookie 是后台用来存储用户信息的一个数据结构。打开 request handler， 我们来看一下 request handler 提供了哪些关于 cookie 的功能。这里我们可以获得所有的 cookie。然后 get 一个特定的 cookie， 然后 set cookie。我们把用户信息存储在 cookie 里面。那么我们在 get current user 里面取一下用户信息，如果有的话，我们就 return 这个用户的信息；如果没有的话，就 return none， 就是让他重新去 log in。那既然我们在这里 get cookie， 那么我们也应该有个地方去 set。返回前端看一下我们的 login 页面。那这个 login 实际上就是一个表单。对于表单的提交，我们要有一个 post 的方法去处理，也就是 login handler post 的方法。我们检查一下 login 点 html 的表单提交。我们把这个 index.html 改成 login.html， 这样表单提交的话就会映射到 login handler 的 post 的方法。我们来看一下 login 页面到底会提交哪些信息呢？然后 sign in。我们看到后台卡住了，就是断到了我们 PDB search trace 的地方。我们看一下 request 里面的内容。那么如何获得这些 arguments 呢？我们看到 self.request.arguments 就可以得到我们刚才输入的用户 test 跟 password pass。那么这里就比较简单了，既然我们 post 信息都已经知道了，我们就可以把 post 过来的东西放到 cookie 里面。验证一下这个确实能 self.request.arguments 里面取到的数据是一个数组，那么如果我们要使用的话，我们还得从数组里面输入一个 index 0，那这样的话写起来比较复杂。我是倾向于用 self.getArgument。 那么现在我们处理的 cookie 就应该是我们 login 之后就可以访问，如果我们不 login 就必须要 login 才能访问。我们验证一下是不是这样。把 debug 代码删掉。
那么现在我们是没有 login 的状态，现在我们 login 一下。好，现在是个空白页面，是因为我们在 pose 方法里面没有回写任何东西到 response 里面去。但是我们的 cookie 已经设置成功了，现在其他的页面全部都可以访问了。我们来看一下页面访问的 request。我们用的是 Chrome 浏览器，那么 Chrome 浏览器是不能够直接看到 header 里面 cookie 的内容的，需要在它的选项里面看到。我们看到有很多 site，那么我们本机就是127.0.0.1，有一个 cookie。我们看到 user content 是 test。明文的 cookie 很不安全，因为它可以被轻易的看到，也可以被轻易的伪造。如果大家对 CURL 或者是其他的爬虫工具比较了解的话，有很多工具是可以伪造 cookie 的。Tornado 针对这个问题的话，提供了另外一个方法，那就是 secure cookie。想要使用 secure cookie 的话，必须改一下 setting。继续在 setting 里面添加，cookie secret，把它填充为一段特别长的字符串。我们在 set cookie 的时候调用 set secure cookie。以及 get secure cookie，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页面的行为。好，我们在 login 里面去写一点东西好。再访问一下其他的页面。那么都可以访问了。那么现在看一下现在的 cookie 内容。哦，现在 content 我们都不认识了，它实际上就是对 cookie 的内容进行了一个加密，让 cookie 不再明文显示。除了 cookie 明文的威胁以外，我们还经常需要防范的一种就是跨站攻击。Tornado 里面应对跨站攻击的机制，也就是验证 cookie。为了启用防止跨站攻击的 cookie，我们需要在 setting 里面再加一个字段。把 XRF cookies 设为 true，XRF 是跨站伪造请求的简称。启用了这个 cookie 之后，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 cookie 内容。启用了 XRF cookie 之后，我们来看一下网站的行为。好，现在是除了主页之外，其他的全部都被 block 住了。好，随便。找这个 login 点 html 的页面去登录一下。那么我们现在登录一下，先是 forbidden，我们看一下后台的输出。刚才这个 request 后台打印的是 warning tornado 点 general 403 post。XRF argument missing from post，
想要绕过这个错误的话，我们必须在表单里面加入一行代码。我们看一下 XSRF form HTML 是做什么的呢？在 web 点 py 里面搜一下这个字符串。这个方法生成了一个 input 的元素，里面有一个 XSRF token，也就是我们这里的超限 XSRF argument。重启一下服务，看一下现在网站的形式是什么样的。好的，那么需要登录。Successfully set cookie，就说明即使我们设置 XSRF cookie 为 true，我们也成功的设置了 cookie。那么其他这几个页面就可以访问了。复习一下今天的内容，今天讲了在 Setting 中设置 Login URL 作为默认登录跳转页面，设置 XSRF Cookie 防止跨站攻击，而验证 XSRF Cookie 的方法就是在表单模板里面添加这一行代码，也就是在表单模板里面添加一个 token 字段，供后端去验证。而使用 cookie 的方式，就是在表单 post 的方法中 set cookie，或者是 set secure cookie。在需要验证 cookie 的 get 方法里面，调用相应的 get cookie，或者是 get secure cookie。两种 cookie 的区别就在于，前者是明文的，后者是加密的。那么今天这节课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